中共即将在下个星期召开十九大，在北京长安街的沿线已经可以看到很多的公安武警站岗。在开幕的前夕，整个北京已经提高了维安警戒。超市店员忙着将架上的剪刀、菜刀、文具刀等通通下架，身旁还站着两名执法人员，全程紧盯，就是要确保超市内所有利刃都下架装箱。实际走一遭北京超市，还真的买不到刀子。请问一下，刀子在哪？您需要什么刀？菜刀。没有卖。啊？超市供应厂我都不让卖，不让卖。对。那是。啊，菜刀不让卖。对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沿着长安县，长安县所有长安街的沿线不让卖，超市都没有卖。您要想买，只能买上网买，淘宝。除了禁刀令之外，香港媒体报道，十月一号起，外地邮寄至北京的包裹也通通喊卡，不准寄。另外，像是搭高铁、火车等交通工具，除了要经过二次安检之外，现在也传出不准携带行动电源搭车。史无前例的维安措施，让北京街头弥漫一股紧张气氛。日前才传出，为了十九大，大陆官方在各大火车站设置刷脸机器，民众得要刷脸才能进站，还有机器人站在天安门巡逻。现在又有禁刀令等各种维安措施，也让外界感受到大陆对此次会议的高度重视。记者陈正茂戴绿北京报道。